小雨，哎，都湿了，哎，躲一躲，终于水了，看，哎，行，我说我姐包给我了，你自己包自己拎着呗，这超啥呢？全是湿的，湿了的情况下，一会儿蹭蹭就干了啊！咋干？你整？哎呀，你别蹭我！干！你像那个落水鬼似的，都湿透了。好，一会儿找卫生间给你吹一吹啊！你吵吵啥呢？没事，你带着他拧水去。你姐那身上都是水呢。都是，带他俩找卫生间呗，先，是吧？还玩啥？一会儿还有别的项目，赶紧整干了啊！没事，你就信我，你就跟我走。哎，能老实会儿不？看点道。是啊，你成事去了。行，下。他那个发小到底跟他啥关系？什么发小？妹妹啊。妹妹？不，你俩发小吗？是我俩妹妹。对，是干活主啊。那像立功似的，你别老凶人啊！我告诉你啊，拧拧，这都是淌水了都。行，你一会儿自己拧一下啊。你过来，你过来，等一会儿啊。你上你卫生间去，你别欺负人家行吗？没过来玩儿，你就带他开心来的。从小到大不就这样吗？哪样啊？这欺负到大了都，你从小就欺负人家呀？你姐弟俩是恶霸呀？你是蟑螂恶霸，你是蜘蛛恶霸，是不？